心的欢迎大家出席今天题为水彩的可能性及水韵之美的艺术讲座。应该是随着科技的进步，听到很重要的，看到很好的内容，就是水性的流性。所以我们的水彩接下来透过这次的这个展览，再加上郭老师的一些启发哈，因为我们看到那么多的基彩的作品。但是呢，到了现在的话，我们就多元发展。多元发展说，不管是技法或内容或想法，它已经都可以被认同。所以它第一层扩充成水晶美彩以后，就变成水墨画，它也被纳入水彩了；变成亚克力颜料，它也被纳入水彩了；变成不透明颜料，它也被纳入水彩了。所以水彩的范围一下子就扩充了。